你们到哪去？别去了，我们今天都太激动了。二号，很抱歉今天跟你动了手，你不要再对一平发蛮脾气，我们大家都忍一忍，好不好？一平，我们回去。怎么，戏唱不下去了是不是？我告诉你们，现在想打退堂鼓可没那么容易。哼，今天你不给我一个交代，我不会给你善罢甘休的。笑话！一平，不要去。 我打什么退堂鼓？有种你就跟着我来，没种的你现在回家来得及。嗨，你到哪我都跟你去。我告诉你，今天我们两个谁也不要回头。我陆二豪好汉做事好汉当，别说是见一个人了，见一个鬼我也不怕。走。哼，恐怕见个鬼比见个人还容易。好了，你不必故弄玄虚了。你以为你这几句话可以吓唬住我？我也没做什么亏心事。我做得端行得正，我怕什么？不要去了，你们两个都昏了头了是不是？ 你们两个，一个巴不得揭人疮疤，一个活到临头还浑然不知。你们这么冲动，结果大家都会后悔的。舒怀，你越是这么说，我越不能够回头。表面上你在帮我的忙，实际上你根本在拆我的台。什么叫我会后悔莫及啊？好像我真的把笔摸到他手上一样。你这个不知好歹的糊涂蛋，我真想好好揍你一顿，你就不能听我一次吗？你就非去不可吗？你去对大家都没有好处。 你不知道这个事情有多严重啊！你们两个一搭一唱的，到底有完没完啊？我告诉你们，今天就算是上刀山下油锅，我都确定，只要不做亏心事，半夜不怕鬼敲门了。舒怀，我们算是朋友一场了，你起码该知道我陆二豪这个人一向光明磊落的，我是天不怕地不怕。光明磊落，希望你待会儿见的那个人也能光明磊落。我就是走进你的陷阱，我也认了。走。 好吧，大家一起去。谁叫我卷进你们这个漩涡？我倒要看看这件事情会变成什么局面。一平小姐。 怎么了，二豪？你还记得李副官吗？李副官可一直没有忘记你啊。一平小姐，你为什么要带他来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李副官，我要让二豪见见客云。不，绝对不行！带他走，马上带他走，走！不，我要让他看看他造的孽，他凭什么可以不痛不痒的过了10年，却让可云受这种折磨？
他干的好事，他必须负责。他是个罪人，他必须受到惩罚。一平，你看你带给李副官多大的打击，你何忍于心？我们走吧。2号，快走啊！不许走！你不是天不怕地不怕吗？你不是说好汉做事好汉当吗？有种的，你跟我去见可瑜。走！走！你们给我滚！统统给我滚！谁敢踏进我李家大门一步，我头个先打死他！滚！还不还滚？滚！可瑜，你别抢我的宝啊！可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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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你别抢我的宝宝！我求求你，他是可瑜。可瑜，你不要抢我！你别抢我！小心！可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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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你抢走我的宝宝！是你抢走我！你还给我！宝宝，宝宝，可瑜，抓住他！可瑜，抓住他！宝宝，你放开我！可瑜，抢我的宝宝！2号，你没事吧？2号，你快回去吧。是他把2号带来的，他怎么可以这么做？他有什么权利这么做？正哥，我求你不要这样大吼大叫好吧？可瑜自从让孙大夫看过以后，一直都没有再发病。刚才要不是你跟依萍在外面那么大声讲话，可瑜也不会受到刺激。宝宝在这里，宝宝在这里。依萍，你怎么了？可瑜他好惨，都是你！依萍，你别再说了。是你毁了可瑜，你是罪魁祸首。你在说什么？我没有。你敢否认？10年前可瑜怀了你的孩子，所以李副官他们才会离开陆家的。后来可瑜生了个男孩，也就是你的儿子，才1岁多就病死。然后，可瑜就变成刚才你看见那个样子。这不是真的，这不是真的，我从来都不知道，这绝对不是真的。是真的，不信你回去问你妈去。她是个欺下瞒上的专家，
为了要掩饰你的丑闻，他撵走了李副官一家人。这些你当然不会知道，因为你有一个很能干的帮凶。你胡说！你没有证据，你根本在胡说。整件事情都是个噩梦，整件事情都是个噩梦。陆二豪，金玲，你就饶了尔豪吧，别再刺激他。我刺激他，他把可云害成那个样子，难道不应该受点刺激吗？我没有害可云，我没有害可云。陆二豪，害可云，金玲，老天牛爷，你敢否认10年前你没有糟蹋过可云？你敢吗？没有。你们还有脸进来？闹成这样还嫌不够？玉萍小姐，我对你够尊重了，你为什么要害我们？李副官，李副官，我请你，求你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。可云她不是我害的，不是我，对不对？你说什么？你把我李正德的女儿看成什么东西了？不是你，不是你，难道是别人吗？陆二豪，我老实告诉你，当年要不是看在司令大人的份上，我饶不了你。10年来，我李正德忍辱偷生，你居然说可云不是你害的！大少爷，做人可要有良心。我们可云为了你病成这个样子，他可是有苦无处说。孩子死了，他的心也碎了。你要是说他还有别人，你未免也太欺负人了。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尔豪，你要去哪里？我不相信。尔豪，何先生，你胆子不小啊！你凭什么可以带着人在我李正德家里面进进出出？你根本不把我放在眼里。今天我李某人要是咽得下这口气，我就是龟孙的。李副官，这件事跟书桓不相干，是我把尔豪带来的。一萍小姐，你是司令大人的千金，又是八夫人的女儿，我李正德在你面前无话可说，你要怎么做就怎么做。你让我上山，我不敢下海；你让我前进，我不敢后退；你让我滚，我不敢爬。我对你什么责怪都不敢有，但是我可以找你算账。你这小子，以为我们家的苦难还不够多吗？还要把尔豪带来，再让我们受一次羞辱。李副官，我向您道歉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。我既不能阻止一萍，又不能阻止尔豪。明知道是不可收拾的局面，却眼睁睁的让它发生，都是我不对。书桓，你不必代我认错。李副官，你可以怪我，可以跟我算账，可以责备我，也可以跟我发脾气。你早已不是我爸爸的副官，你不必迁就他任何一个子女。但是，在你怪我以前，请你听我讲一句话。我带尔豪来，并不是对你的羞辱，我只想让尔豪知道他闯的祸。10年了，小姐，10年了，他知不知道对我们又能怎么样？难道说他现在知道就能够3媒6聘把我们那个疯丫头娶回去当老婆吗？他会吗？他会吗？正德，不要再说了，这都是我的命。对，这是我们的命。我们命定离开了陆家，就要过流浪的日子。我们走，我马上搬家，离开台北。我们走。李副官，你要走，你们要走到哪儿去啊？走到不会让你们打搅的地方去。李副官，你这就不对了。可云好不容易有了医生，最近治疗的也颇有起色，你怎么可以任性搬家呢？我说走就要走，这不关你的事情。可云治不治得好是我家的事，不用你操心。玉珍，收拾东西，说走就走。正德，你不是认真的吧？为什么不认真？我说过的话几时不认真了？叫你收拾东西就去收拾东西，马上走路，去啊！好，我去。李副官，你这么做对可云又有什么意义？你千万不能走啊！
现在只有一个人能制住李副官。书桓，你在那看着他们，别让他们走。你是罪魁祸首。不是。怎么办？呀！一平，你说的可都是真的？这么严重的事，你为什么要瞒着我？为什么不早说呢？爸，瞒着你的不止我一个，还有李副官、李嫂、我妈、雪姨。谁是出于善意，谁是出于恶意，你心里应该有数。如果当年不是有人一手遮天，这件事你一定会出面的，今天这个悲剧也不会发生了。我们走，你马上带我去见李副官。书桓，还在吗？在。你们又来干什么？滚！放手！滚！滚！统统给我滚！李副官，他是替我带路的，没想到咱们还能再见面。司令大人。李副官，你老多了。司令大人，你何尝不是？10年，原来你离我只有咫尺之遥，居然咱们有10年没见面。想当初，大江南北，关内关外。几千里路，咱们都一块跑过，几十年如影随形。李副官，有司令，你简直不把我放在心里。我李真的只要有口气在，一日也不敢忘记司令，一日也不能忘记司令。这10年来，如果真的不是有口难言，也绝不会离开司令的身边。李副官，你该死！是，真的该死！你在你最困难的时候离我而去，居然一个字都不跟我提起，你把我看成了什么？你该死！你真的该死！你陷我于不义，对我又不成。你说，你自个儿说，你是该死不该死？司令大人，司令大人，
咱们老哥俩这番别离，该谈的事实在太多太多。我们走吧。一平，故人重逢，是喜也是悲。对两个暮年的老人来说，10年的聚散离合，实在太沉重，也太难得了。你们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可云也等于是我的女儿啊！现在弄成这个样子，你们对不起我，你们对不起你们自己，更对不起可云。司令大人，我们也是不得已的。司令大人，孩子们年轻糊涂，闯了祸，我只有一条路可走。我总不能眼看着可云在陆家一辈子抬不起头来。我更不能眼看着陆家的人，让人在背后说闲话。你口口声声为了可云，为了陆家，那可云的孩子呢？我的孙子呢？现在应该有9岁了吧？应该长得这么高了吧？啊，在我们面前活蹦乱跳的。可是现在呢，我什么也看不见了。李副官，我陆正华曾经有过孙子，可是我却被蒙在鼓里10年了。他也是我的外孙呢。司令大人，10年后的今天，你觉得心痛，我却整整痛了10年。司令大人，咱们各有各的命，我已经认了，你也就认了吧。10年来的点点滴滴，在1天之间真相大白，简直就像做了一场梦。遗憾的是，这是一场噩梦。对我这个上了年纪的人来说，未免太残酷了。司令，这些事情都过去了，岁月不饶人，我们都已经老得没有力气再去伤心了。那是你，我还有的是力气。李副官，把可云带回来，我要替他治病，我要他好起来。不，我们不回去。李副官，当初你要离开陆家，我听你的；现在我要你回陆家，该你听我的。司令，我既然踏出了陆家大门，我就没打算再回去。我虽然老得没有力气了，但是骨气还在。我什么都失去了，骨气是我唯一的财产。哼，你的骨气就是弄成这个地步，把这一个家弄成这副德行啊！这要是换了10年前的陆振华，我才没那闲工夫跟你啰嗦。我先结结实实抽你一顿鞭子再说。司令，哼，我是没有。这些年来，玉珍跟可云跟着我，吃足了苦头。我承认我是很失败，但是我们咬着牙，也都这么过来了。现在我在一栋大楼当管理员，我可以养活玉珍和可云，这是我的责任。就算我再没出息，毕竟我还是个男人。你真是越老越糊涂！你说那么多废话干什么？啊，你以为你还是20郎当的年轻小伙子，赚钱养家活口？哼！啊，你不嫌年纪大了一点吗？再说这可云的病，在这种环境里头能调养的好吗？啊，
你连这点都想不通，你简直是老糊涂嘛！我一点也不糊涂。她是我的女儿，我难道会不管她？这么些年来，为了她的病，我倾家荡产。如果治得好，她早就好了。现在孙大夫说，完全治好的希望不大，最多只能尽量使她少发作。可云她是不会好的。那么，你们更应该搬回来啊，让我们陆家来照顾可云，在我有生之年，能好好的补偿她。司令，你的好意，我会一辈子记在心里。只可惜，可云她没这个福气，她活得像个空壳子一样。这个世界对她来说，已经毫无意义了。有时候我在想，干脆一把把她掐死算。可是，她是我的女儿，虽然她是个疯子，她还是我的女儿。吕副官，回来吧，你们回来吧。我欠你们李家的太多了，总得给我个机会偿还呐。司令，咱们之间用不着这些字眼，只要你还当我是您的李副官，我就别无所求了。你几时变得如此顽固，连我都说不动你？司令，我跟了您30几年，您的脾气就是我的脾气，是吗？这么说你是死硬到底了，是不是？你早就不是跟在司令大人身边的李副官了，是不是？你有的是脾气跟我斗，是不是？不是，司令过去常常教训我说，士可杀不可辱，一个人一定要有自己的原则，我一直谨记在心。好，很好，你的意思是你有原则，我不必来管你的闲事，是不是？绝不是，我是请你尊重我的决定。我头发都白了，我应该得到最起码的尊重吧。是，我们头发都白了。吕副官，你说得对，我不勉强你了。你不肯搬回去，总可以答应我这个老头子一件事吧？司令，请说。看在我的面子上，不要怪依萍莽撞。这个孩子很有心的，他满怀正义感，又感情丰富。我知道。好，那你们就不要搬走，留在这儿，好让我常常来看看你们。分开了10年了，咱们有太多的话题可以聊聊。我就知道，从李副官来向我借钱，被你撞见的那天开始，我就一直在担心着，总有一天，这个秘密会被你发掘出来。依萍，人生有许多秘密，是只能隐藏，不能公开。李副官的这件事，就是其中的一件。公开了对大家都没有好处。你现在弄得人尽皆知，你要如何善后呢？妈，我觉得我没有做错，隐瞒真相会让很多人蒙在鼓里，过得糊里糊涂。
就像爸爸一样，隐瞒还会让犯罪的人逍遥自在，就像尔豪一样。何况，真相永远是真实的。人不是应该活得真实吗？不是应该面对真实吗？妈，隐瞒是逃避的做法，不是积极的做法。依萍，你太年轻了，你不知道，人有时候应该过得糊涂一点。没有一个人的生活是100%的真实的，就连你的都不是。妈，对了，就是这样，没有一个人的人生是100%真实的，有些秘密就是应该隐瞒下去，这样对大家都好。中国人自古就有隐恶扬善这句话。哼，中国人真是个虚伪的民族，一方面要明辨是非，一方面又要隐恶扬善。要是每个人都照这些格言去生活，我看每个人都得精神分裂症。依萍，你的生活里有格言吗？当然有。是什么？以眼还眼，以牙还牙，以爱还爱，以恨还恨。你还有脸回来？我也见过李副官了。真够狠的啊！你连喘息的机会都不给我，你他妈不是人！你给我出来！我跟你拼了！站住！尔豪，你疯了你！尔豪，我求求你先不要发火好不好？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好好跟爸爸谈嘛。老爷子，你看看，这儿子都快叫人给逼你给我闭嘴！我陆振华怎么会生出你这种儿子？李副官跟李嫂从小看你长大，对你呵护备至，你对他们做了什么？你竟敢糟蹋可云！二豪，你这个混账东西，你简直连禽兽都不如！尔豪那时候还小，咱们刚到台湾，又不流行先给他娶个丫头。我叫你闭嘴，你还敢说？我们陆家本来有个孙子，现在早已化成骨灰；本来应该有个媳妇儿，而现在却变成个疯子。而我这个一家之主，居然到现在才知道。哎呀，你陷我于不仁不义，你太让我寒心了。爸，事隔这么多年了。李副官他们凭什么一口咬定就是我呢？他们拿出证据吗？可云怀孕生孩子，发疯，这笔账全部算到我头上来了。可是谁看到了？谁知道他们是不是诬赖我的？爸，你不要生气。赵慧，你别气。爸，尔豪说的对，口说无凭，说不定尔豪是被冤枉的啊。孟婆，别说了，爸正在气头上。哼。还不都是那个依萍在那嚼舌根，说的活灵活现，跟真的一样。我看呐，8成是不小心不知道哪弄来的野种，想赖到我们尔豪身上。说穿了，还不都是为了钱？妈，老爷子，你怎么可以打我呢？
你等不及我跟你算账是不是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我糊涂了10几年，今天终于清醒了。王雪琴，你好大的胆子，居然在我面前玩花呀！你瞒着我把李副官一家给赶走，是不是？你真是丧尽天良！爸，没有的事儿，老爷子，你这话打哪说起呢？我及时赶他们走了，是他们自己开口说要走的，老爷子你忘了吗？你爸不要打妈，爸不要打妈！我一个字也不要听！你给我养出个这么没种的儿子！你们2个都是敢做不敢当的孬种，我们陆家的人全让你们给丢尽了。老爷子，丢咱们陆家脸的是李副官他们的，他们贪图我们陆家的荣华富贵，所以他就利用可云，在咱们尔豪身上下功夫。我不能让他们毁了尔豪的一生，我所做的一切，还不都是为了保全我们陆家的名声？妈，这么说这一切都是真的了？尔豪，是真的又怎么样呢？这已经事隔这么久了，再来翻这笔旧账，不是太莫名其妙了吗？大不了给他们一笔钱就是了嘛，不然还能怎么样呢？好啊，你居然还有脸说这种话！我，阿兰，来人，你叫我。把鞭子给我拿了，快去！李副官跟着我半辈子，对我忠心耿耿，死而后已。你们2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害他一家人家破人亡。他不能拿你们怎么样子，我能，我绝饶不了你们。老爷，拿来，来。爸，不要这样子，我求你不要再用鞭子了吗？当初要不是你给一平一顿鞭子，今天很多事情都不会发生的。今天我非打死他不可！你滚开！爸，我求你不要打妈妈。妈妈给你30年，为你生儿育女，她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。滚开！是啊，30年来，我跟着你漂洋过海的，我哪一天不伺候你呀？儿子也给你生了，女儿也给你生了，你今天，你为了一个副官，你要打我呀？是的，我今天就是为了李副官，要打死你们2个不仁不义的混蛋！爸，不要打妈妈，不要打妈妈，我要去找魏叔叔来救妈妈。二姐，我要去找魏叔叔了。二姐，你跟妈去死算了，二姐。爸，就算你打死了妈妈跟二豪，也不能挽救可云啊。你滚开！就是你们不能挽救可云，我才要打死他们！爸，我求你不要爸！你们2个给我滚开！爸，你凭什么打我？10年前的事情我什么都不知道，现在要我背负所有的罪名，我不甘心。10年前你不管我，现在你要打死我，你凭什么？爸，你这辈子碰过多少女人？你敢说你没有害过别人吗？说不定比可云更惨的还有呢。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？好，我没有你这个儿子，我没有你这个儿子。爸，你给我滚！你给我滚！爸，你给我滚！爸，你给我滚！爸，二豪。二豪，你要上哪去？我不知道，快要疯了。若萍，你能够了解我吗？那年我才只有16岁，我根本就不知道做了些什么，根本就不知道怎么会发生这些事情。二豪，你要冷静下来，千万不要冲动，毕竟那是过去的事。
你刚才不应该对爸说那么重的话。你现在该做的是尽量补救，而不是扩大裂痕呢。如萍，我根本就不知道我该做些什么，我脑子里面现在一片混乱，我没办法思考。现在唯一想做的事情就是杀了一平。二豪，不要说这种话，你现在该想的是方瑜，是方瑜啊。方瑜他知道吗？二豪，他知道吗？你想他可能不知道吗？你想一平会那么轻松的就放过我吗？如萍，你太天真了。一只豹子抓到猎物的时候，不会马上把它咬死，它会慢慢的折磨它，折磨它，直到它过瘾、满意为止。你懂吗？一平先从我下手，然后是爸爸。方瑜那一关是他期待已久的，他不置我于死地，他是不会罢休的。不会的，二豪，不会的。一平他不是这种人。他是的，他现在正在享受打倒我的快感。或许他现在正在方瑜的面前，慢慢的欣赏他痛苦的表情。二豪，我们可以去找一平，我们可以去跟他谈。一平他是个讲理的人，他不会那么觉得。如萍，你不要再说了。一平把我逼上了绝路，我告诉你，我不会那么容易认栽的。我陆二豪就算是毁了，我也要拉着他当垫背。二豪，二豪。方瑜，方瑜，好。方瑜，方瑜，答应我，不要离开我，答应我不要离开我。二豪，这是我家，你不要这样子嘛！你放开我！我不放，我不放，你要答应我。二豪，你，二豪，有话为什么不能好好说呢？你为什么把自己弄成这个样子？你的脸怎么了？不要问我，什么都不要问我。方宇，我的世界已经瓦解了，我不知道是掉进了自己的陷阱，还是掉进了一平的陷阱。但是我已经开始害怕了。方宇，答应我，不管发生任何的事情，你要站在我这一边，你要支持我，给我力量。二豪，你不要这样子嘛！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你不要吓我！为什么你说的话我一句也听不懂呢？什么陷阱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只知道我被困住了。一平，是一平，他要拆散我们。方宇，他会拆散我们，他是魔鬼，他会不择手段。如果他跟你说什么的话，你不能听他的。我求求你，千万不能听他的。二豪，你冷静一点嘛！我不能冷静。方宇，嫁给我吧，我马上到法院公证结婚。方宇，不要再怀疑了，我这么爱你，我一刻也不能再等了，我全心全意的要你，请你相信我。我们一结了婚，我马上带你离开台北，随便到哪都行，就只有我们两个，谁也找不到我们，谁也不能拆散我们。方宇，我求你答应我。方宇，如果这算是求婚的话，我不能答应，因为你今天太反常了。我知道一定是有什么事情发生。二豪，你告诉我，是什么事情把你弄成这个样子？你告诉我，让我们一起去面对，不管有多困难，我都不怕。我怎么能让你去面对呢？你这么善良，这么纯洁，我骗你。二豪，你究竟怎么了？你不要这样子，你这样子让我好害怕，好害怕。为什么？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呢？这么久以前的事情了，我根本就不知道。为什么要我来承担所有的罪过？不公平，
不公平。二豪，二豪，是不是一平对你说了些什么？我去问他，他到底对你做了些什么？你去找一平。你让我去。方玉，答应我，千万不要去找一平。如果你还爱我的话，就不要去找一平，不要去找一平。怎么了？什么事情吵得这么大声呢？二豪，你跟方玉吵架了吗？不要去找一平。第一次偶然相逢，烟正蒙蒙，雨正蒙蒙。第二次偶然相逢，烟又蒙蒙，雨又蒙蒙。从此后惊涛骇浪，爱也汹汹，恨也汹汹。从此后天崩地裂，恩也匆匆，怨也匆匆，想当初何必相逢？烟正蒙蒙，雨正蒙蒙，心思两宁可相逢。烟又蒙蒙，雨又蒙蒙，问世间情为何物？魂也相从，梦也相从。看世间情为何物？生也相从，死也相从。